这个嫌疑人丁某呢，作案有11起，盗窃的案值大概在10000余元左右。他因为盗窃，而且是盗窃车内财物，多次被我们抓获过。我今天心情好了，有人不干，我心情不好了，看到这个车子不爽就要搞了。我老子还有点钱，我也不想靠他，我本来是啃老啃老，我从来不想啃老，我啃老别人呢，我也有手有脚，我也不能啃老去了。之前用在哪了？知道吗？这现在这个疫情没有娱乐场所，要有娱乐场所我也会，这没需要嘛。